很多人呢，他们的想法就是比特币的风险就是因为它的价钱。可是我要让你知道，它最大的风险其实不是它的价钱，是如果你以前了解的比特币是什么，人家了解的是什么？是因为经济风暴啊，所以变成你要有比特币啊，你要有自己的钱啊，没有银行在那边可以管你的钱。可是我要你想看，今天谁是比特币最大的庄家？是银行，是这些大机构、这些大集团，他们现在拥有差不多的整个世界的比特币。你觉得在这个时候，比特币还是去中心化吗？等一下，我有2个东西要跟你谈。那第一个呢，是我要感谢你给我们你的这个支持，来看我们的这个 CoinMirror 华语的频道。你的支持呢，让我很感恩。And 第二个呢，我希望如果你喜欢我们这个频道的话 ，make sure 你 hit 这个 subscribe button， 因为你的这个支持会让我们更有信心来带最好的价值给你。现在我们回去看那个节目吧。Hello， 大家好。那如果你已经拥有比特币，还是你在这个时候在考虑要买你的第一个比特币的话，你在那边在想，我现在买的话是太早还是太迟？因为价钱从120多千跌到差不多60-70千，所以如果你在考虑要买的话，我要让你知道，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影片。因为很多人呢，他们的想法就是比特币的风险就是因为它的价钱。可是我要让你知道，它最大的风险其实不是它的价钱，是如果你不明白你在买什么，你不明白在这个时候大的投资者他们看到最大的风险是什么，我要让你知道，你到最后呢，你会很痛。为什么呢？你会亏很多钱。所以在这个影片呢，我会跟你分享比特币3个最大的风险到底在哪里。那我们讨论一下第一个风险。那第一个风险是很多人还以为是一个好消息，可是在这个时候，这个好消息已经变成风险了。所以到底是什么呢？那我问你一下，你以前了解的比特币是什么？人家了解的是什么？是因为经济风暴啊，所以变成你要有比特币啊，你要有自己的钱啊。他们说的是什么？他们说的就是没有银行在那边可以管你的钱，所以你买比特币就是把那个力量，把这个 power 放在你的手上。可是我要你想看，今天你如果看到比特币，谁是比特币最大的庄家？是银行，是这些大机构、这些大集团。给你一个比如，你看 MicroStrategy， 他们已经有差不多700多千的比特币。你看到 BlackRock 的 Bitcoin ETF， 他们也是有几百千的比特币。这些不是我在乱说，这些是全部你可以去上网自己去调查，去看那个数据，那个 data 到底我说的是真的还是假的。然后你看到这些人，他们买比特币，他们用 ETF， 很像 BlackRock， 很像 Fidelity， 其实他们拥有那个比特币吗？没有啊。你如果发现到以前我们在比特币，我们的讲法是什么？如果你没有那个锁匙的话，你没有真正拥有那一个比特币。可是现在每个人他们买比特币的方法是什么？用 ETF。 所以在这个时候，这些大机构大集团他们已经可以说话了。因为在这个时候，整个市场的大机构大集团和那些银行的话，如果我们把他们的那些 number 全部加起来，他们现在拥有差不多28%的整个世界的比特币。那以前我们说比特币是去中心化的，如果整个世界的大机构和大集团拥有了28%的那个 supply， 你觉得在这个时候比特币还是去中心化吗？这等于像你说你要买一间屋子，可是你没有那间屋子，你只有那个 receipt to 拥有那个屋子，这个屋子还不是你的。所以这个也是其中一个原因，为什么以前的很多那些鲸鱼，他们在10年前买的比特币，他们在这个时候在那边卖。为什么他们要卖？是因为他们觉得他们拥有的那个比特币的那个故事已经变了。以前他们有这个东西叫做 FDB， F the bank， OK， F 是什么意思？你自己去想。可是在这个时候，他们的想法就是 bank 已经拥有比特币了，所以在这个时候，大机构大集团已经是比特币的最大的 holder， 所以变成很多早期投资者他们在这边在那边卖了。那第二个风险是什么？那以前很多人的想法就是，我如果拥有比特币，比特币就像一个黄金这样，像一个 digital gold， 就是如果有经济风暴，如果美国市场、美国的中央银行在那边 bring 更多钱的话，我有金啊，我有 digital gold 啊 ，digital gold 就是比特币啊。可是我要你老实的自己去想看，自己去检讨一下，这几个月
黄金价钱在那边起到那么厉害，比特币的价钱在那边跌到那么厉害，比特币还是 digital gold 吗？很像不是哦。你如果发现到比特币已经变成像什么，它已经变成像一个 Nasdaq 还是一个科技股一样，就是科技股价钱在那边跌，比特币的价钱也是在那边大跌。为什么呢？是因为大机构大集团他们如果看到有经济风暴，他们要卖的不是他们的科技股先，他们要卖的是他们的最大风险的那个资产先，那就是比特币和数字货币。你自己去想想看，有时候我们看到特朗普在拜五晚上他说了一些话，市场应该要在那边大跌的，可是因为拜六礼拜股票交易所还没有开，所以到底什么在那边跌？是比特币和数字货币。然后在这个时候我也是要你了解一下，美国的债是差不多38 trillion， 这个是 trillion 哦，所以美国他们需要去还这个债。那你如果看历史，到底是谁一直在那边买美国的债？其实是中国，其实是日本。可是在这个时候，日本的债券40年的那一个政府债券，它的那一个利息在那边起到那么厉害，所以变成很多日本的那一些公司和他们的那个政府没有在这边买美国的债券了。我还要你记得哦，在这个时候，日本是美国最大的债券的 holder， 是差不多1.2 trillion。所以如果日本和中国不再买美国的债券，会发生什么事？美国的市场在这个时候是很高风险的，所以为什么黄金价钱一直在那边起？原因就是很简单。可是为什么比特币价钱没有在那边起？是因为比特币不是我们叫做的 digital gold， 比特币已经改变了。那如果你觉得美国市场很高风险的话，我要让你知道，这下一个风险应该要让你害怕。为什么呢？这个风险这是叫做 quantum risk，quantum computing 的 risk。那在这个时候也是有很多人在这边讨论，因为有这个科技叫做 quantum computing， 如果这个科技开始的话，它会把整个比特币的那个区块链的那个 network 会在那边 hack， 所以如果这个发生的话，这整个比特币的区块链的这个 network 不在那一边安全了。所以如果它不再安全的话，为什么要去拥有比特币？这个也是其中一个原因，为什么很多大机构大集团在这个时候他们看到这个风险，他们也是害怕，所以他们在那边卖。可是我要让你知道，这个 quantum computing 的这个风险呢，没有可能这样快来。因为什么？连 Google 它也是有说到，这个 quantum computing 要去 hack 那个区块链没有那么快，那个科技还没有发达到那么快。连美国和英国的政府也说到，这个是一个风险，可是这个风险还没有到，这个是长远的一个风险。所以变成很多大机构大集团他们看到这个风险了，他们在这个时候害怕。那其实他们害怕有道理吗？其实也是有道理的。为什么呢？如果你买一间屋子，然后你的屋子你可以看到在上面哦，已经开始漏洞了，你是不是要去补那个洞？可是如果你还没有想到办法要怎样去补洞，有一些人他们的选择就是他们会把这个屋子卖掉先，让下一个拥有这个屋子的人去搞定这个问题。所以在这个时候有可能你在想，哇 Jonathan 你讲到这样多风险这样危险的话，我是不是应该买比特币？那我们来了解一下比特币吧。老实说，比特币也是有它的好。为什么呢？在这10多年里面，它已经有过很多风险，它也是overcome 了这些风险。我们讲到 banks 啦，银行在那一边啊，还是讲到这些 hacking 啊，全部这些风险它也是有见过。所以其实在最高风险的时候去买，是不是一个好选择呢？那这个我要让你自己做决定吧。那为什么我要做这个影片？不是因为我要吓你，是因为我要你知道，如果你要买比特币的话，它的风险在哪里？因为在这个时候，每一个 YouTuber 只是在这边叫你 buy the dip， 可是我想问你，你到底知道你 buy the dip 为什么它会 dip 吗？所以为什么我要赶出这个影片给你呢？是让你知道，如果你要买的话，你也是要知道风险到底在哪里。因为我看到的是什么？我看到了很多散户投资者、新的投资者，他们亏钱不是因为他们笨，他们亏钱是因为没有人跟他们老实的解释到底那个风险在哪里。每个人只是跟你说他的好，没有人告诉你他的不好。那我本身对这个行业还是充满的那个热情，所以我最怕的是什么？我最怕就是很多人他们看到这些风啊，这些每个人在那边喊啊，所以他们就赶快去追。那如果你去追，可是你不知道风险的话，你会输的是什么？你不只会输你的钱，你连睡觉也睡不好。
所以我要让你知道的是什么？比特币它还是一个很好的一个 asset， 可是它有它自己的风险。如果你了解了它的机会和它的风险在哪里，你还决定去投的话，那你就是一个投资者。如果你只是看到它的机会，没有看到它的风险呢，你只是在那边赌博。所以我希望这个影片有帮到你。那如果你是有朋友在这个时候看到价钱跌到那么厉害，想要买可是不懂风险在哪里的话，帮我做一件事，帮我跟他们分享这个影片。我们在下个礼拜见吧，交易顺利的朋友们，拜拜。